男人为了追天上的飞机和飞机赛起了跑，只见他一个飞毛腿就瞬间飞到了飞机底下，但比起时速800公里的飞机，他还是差点意思。眼看飞机越飞越高，他却丝毫不慌。只见他望向前方的信号塔，瞬间有了一个好主意，他一个冲刺就瞬间扑向信号塔，然后利用惯性在信号塔上转起了圈圈。眼看着起飞的时机已经成熟，男人立马松开双手，一个弹射就被甩向了行驶中的飞机，紧接着用粗壮的小手一把抓紧了轮胎。原来此时飞机的起落架发生了故障，他必须用双手将起落架撑起来，不然飞机就无法正常降落。飞机上的180人很有可能命丧黄泉。只见他二话不说就站到了起落架的中间，一个蓄力就将重达20吨的液压起落架给慢慢举了起来。看着起落架此时已经恢复了正常，机长顿时心领神会，立马寻找就近的机场降落。殊不知危机并没有因此而结束，随着飞机缓缓驶向跑道，机长和副机长的小心脏瞬间提到了嗓子眼。好在飞机落地的一瞬间，克里斯凝神聚力，硬生生将飞机起落架再次撑了起来。有了克里斯的强力支撑后，飞机最终平稳地停在了跑道上，而飞机里的180人也因此重获新生。最后超人克里斯并没有过多停留，而是纵身一跳赶紧飞走了，因为此时城市中还有人正等待着他的救援。男孩被高压线死死缠住，命悬一线。大人们见到这一幕也纷纷不敢上前，眼看着男孩就将从高压线上掉下去。关键时刻，一个相信光的男人瞬间飞了过来，一个纵跳就跳向了男孩下面的炮楼，冲下去就稳稳地接住了掉落的男孩。这个男人不是别人，正是印度超人克里斯，他是正义的化身。每当城市中有危险时，他就会第一个挺身而出。这天，克里斯带着女友正在逛街，女友让克里斯给他买一个冰激凌吃，不料他刚点了一个冰激凌，一根长长的舌头就将他的冰激凌给抢走了。克里斯见状，瞬间察觉到了不对劲，立马追上那个行为怪异的男人，紧接着二话不说就将其逼到了一个死胡同里。没想到，就当对方见到克里斯后，瞬间伸出10米长的舌头对他发起了攻击。好在克里斯身手敏捷，直接起飞躲过。哪知对方并没有善罢甘休，但他每次的攻击都被克里斯躲过。原来对方是一只成了精的蛤蟆怪，眼看着对方的实力不容小觑，克里斯二话不说就赶紧追了上去。但不料等他来到楼顶后，蛤蟆怪却早已消失得无影无踪。还没等克里斯反应过来，城市中就迅速被一种未知病毒所袭击，感染后的市民会全身长满红疹、吐血而亡。克里斯见到一个小女孩向他求助，二话不说就抱起她，准备将其送到医院。哪知这病毒非常的可怕，还没几分钟，小女孩就已经没有了一点呼吸。科学家们纷纷连夜研究疫苗，终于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疫苗被紧急研究了出来。但短时间向市民注射疫苗显然是不太现实。于是克里斯决定半夜悄悄行动，拿着药剂就穿梭在各个大楼上快速喷洒。随着城市上空被一种疫苗抗体所笼罩，这场病毒危机也顺利的结束。但克里斯的这一行为却被研究病毒的罪魁祸首卡尔发现，于是他决定一定要让克里斯尝尝他的厉害。他是一个比万磁王还厉害的男人，任何铁片都能为他所用。小手轻轻一挥，周围所有铁片都会听命于他。为了成为这个城市的霸主，他直接站在了广场上的雕像上肆意搞破坏。虽然警方很快就赶到了现场，但他的心里却一点也不慌。只见他小手轻轻一挥，警方手里的枪支瞬间就被扭成了麻花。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，记者手里的摄像机也全都吸附到了他的周围。随即他就向电视机前的观众宣判了他是老大的事情。下一秒，一辆小汽车就瞬间被他控制飞到了半空中，紧接着他就凭借意念将小汽车捏成了碎片。见到情况不对劲后，警方立马派出直升机展开了支援，可直升机刚刚赶到现场，也被他瞬间给捏爆。紧接着愤怒的卡尔就将一辆路过的小汽车捏爆，眼看着无数碎片朝着群众发起了攻击，所有人都认为自己肯定没命，但不料下一秒碎片却瞬间被定格在了半空中。原来是印度超人克里斯及时赶到，卡尔见状立马控制碎片朝着超人攻击，不料却被超人直接化成碎片。为了不引起群众的恐慌，超人二话不说就将卡尔吸引到了空中，然后趁其不备就对着他发起了连环攻击。但卡尔的实力也是不容小觑，气愤之下他竟然直接飞到空中将100米高楼推倒，随着大楼内的打工人缓缓掉了出来。克里斯立马挺身而出将掉落的打工人救出。不料这时大楼又突然发生坍塌，克里斯见状赶紧上前将大楼托起。趁此期间，卡尔冲上去就对着克里斯展开了一顿疯狂攻击。随着大楼径直的落向地面，卡尔还以为克里斯肯定一命呜呼了，一把掀开石块查看克里斯的尸体。没想到此时的克里斯并没有死掉，并且还在死死地撑住身上的石块。原来他的身下还有一个不会说话的婴儿。卡尔见到这一幕后，一拳将其打飞，紧接着又将克里斯的女友带到了他的身边，二话不说就准备一拳将其打死。不料正是因为如此，却激发了克里斯的胜负欲。只见他一把踢向吸铁器开关，刹那间卡尔瞬间被吸了上去。趁此机会，克里斯对着他就是一顿猛锤，然后拽起来他就将其甩飞。直到他掀开石块后才发现，卡尔已经被钢筋给串成了糖葫芦。就在女友赶过来查看情况时，不料卡尔却拿起一根钢筋进行了反击。原来卡尔不仅拥有超能力，并且还拥有一身不死之身。随着卡尔发出一阵无情的嘲笑，克里斯决定不再隐瞒自己的身份，直接掏出了一根召唤笔出来。原来克里斯还是一个相信光的男人。随着天空中闪出无数耀眼的致命光线，克里斯二话不说就将无数能量穿向他的身体。下一秒，卡尔就瞬间发生爆炸，变成了渣渣灰。自此，城市中的邪恶力量终于被消灭。虽然故事最后
克里斯和女友过上了幸福美好的生活，但他也并没有放弃老本行。一旦城市中有危险的事情出现，他还是会第一个挺身而出。牛牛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世界。